钱德门生前要面子，遗孀王雅涵处理他的身后事都很谨慎。翻社自网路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已故资深艺人钱德门今年2月5日病逝新店同仁医院，享寿74岁。他亲生儿女都在美国，但钱德门在世时为了申请老人津贴，女儿钱于静说，你们去说我弃养好了。钱德门在世时，女儿钱于曾二度返台探视，一周刊报道，其中第二次返台是因钱爸住家护病房84天已超过健保局一年给付总额，当时钱爸转院住一般病房，才有护士提议可替钱爸申请老人津贴给付。钱德门遗孀王雅涵回忆，当时钱于刚好返台，一家人才有机会商量此事。钱于表示他月薪13万台币，已超过直系亲属可申请收入。当下王雅涵立马表示，那算了，不用申请了。没想到钱于竟说，那你们去说我弃养好了，这样应该可以申请。王雅涵简直不敢相信自己耳朵，于是又再问一次，结果真的不是开玩笑，最后我拒绝了，因为钱德门还要面子。